半生的诗，作者陈志鹏。又到了晚风变冷的时候，我总是愿意在这里来眺望些什么。一想到迎风，心就会来飞扬，一想到和黄昏见一面，就自然少了一面。总是转转半生，我的背影还在这里闪烁，却忘了时间是怎样衰老的，而黑夜到来时，如何再来释怀。只是当我读起这首半生的诗，我依然会倾尽所有的情意，是为了看遍这人间芳华，温暖过后如愿消长。